答对。哎是。啊，你今仔日要带大家去钓鱼哦？去钓鱼吗？嘿，免安尼麻烦，啊是要唱水？嘛免安尼换装备麻烦。哦，安尼我知。嗨，你就安呐？要去海产达。海产达，可能可是海产达拢会看到尊贵的鱼，这是啥物鱼啊？你上爱食？啥物款的鱼啊？鲟龙鱼。鲟龙鱼上，唔是，过来，就是贵的，鲑鱼。贵唔是啦，哈，这是石斑呐。哦，石斑哦。石斑你看袂出来？哦，对呢。石斑啊，这是细只的石斑啊，这是上贵的迄。龙胆。对。哦，龙胆石斑。龙胆石斑。啊，我甲你考。嘿。这是倒位的特产？平湖。平湖。嘿。平湖有野生的，但是全台湾市宜兰。小。不是，你拢唔捌。南投。你拢唔捌。我带你去。花莲。屏东那边。那边哦。那边市这上有名。那边是吗？我会记你敢若是莲雾呢。莲雾嘛是足有名，但是龙胆石斑呢，足侪鱼温，因为那边是一个渔村，是一个足温暖的渔村。所以今仔日要来食鱼就对啊。有食鱼，嘛看鱼，啊听故事。安尼我甲你讲，我有两个朋友，大概伊足爱食鱼的，大概来去海产楼有无？遐鱼看到伊拢惊啊冰冻。真的，来欢迎收听啊！我进来哦，食鱼哦！再来食海产，哇，水查某呢，拢是水查某呢。看唔呢？哎，这较大声啊！平常是我爱食鱼，甲大家报告一下。哦，我最爱食鱼，因为食鱼会巧，因为我无够巧。DHA 对不？营养，Omega 3，你嘛知？啊，你嘛就爱食鱼哦？爱食鱼啊！爱食鱼，就老食鱼。爱耍啊！爱耍安尼冰家紧互清气安尼敢爱耍啊！爱耍啊！爱耍，卖耍你也是我爱耍安尼耍安尼。哎呀，爱耍啦！是，那边呢？那边是屏东足细的乡镇。伊虽然足细，但是伊足重要，因为有足侪大鱼温。平常时食到的石斑呢，两尾就有一尾是那边来的。是哦，所以大家都甲那边有关系哦。产量足大。是啊，产量足大。今仔日呢，我的导览先生呢，就是要带大家去那边的渔村讲故事，食好料。我导览先生呢，唔是那边人，伊是少年的平湖人。伊本来对那边一点嘛无熟，但是呢，伊拢讲伊是互人怪气的，向怪气，互人怪气的，代志大条呢，代志大条，报警站呢。伊嘛是互人怪去台中啊，对吧？是恁人互你怪气，还是人家怪气？对，伊互人怪气那边呢？这怪就是7年，人讲7年之痒，但是伊是愈来愈介这个所在，因为渔村足趣味，有足侪温暖的故事，足快乐、单纯的快乐，想要分享给大家。欢迎我的导览先生，食好到上步的渔村玩家阿魂，欢迎阿魂。你有18岁无？你有18岁吗？朋友呢？成天打工会使。你带遮拢变阿姨啊？无比较无相拍呢。今仔日是女子军团，老公会爱较犀利哦。对，阿魂老师，来导览进前有考好要画一个，来准备好啊哦。来那边看日头落山，吹海风，搁食鱼啊，心情轻松无烦恼。老师请坐。高追的呢？多谢。高中生的呢？高中生呢？会使甲你问几岁无？30岁。你30岁？你30岁安尼，啊伊38安尼？
讲我拍谁？因为伊食鱼啊，食较济，对，主持优质蛋白质，哎，安尼真正爱食鱼啊呢吼。养颜美容。所以你讲来台湾7天嘛，所以你23岁去用骗来遮，会用安尼讲啦。是谁甲你拐来？其实迄个时阵是阮有一场朋友，伫咧台北做工课，其中有一个是南亚边人。伊就讲伊想要推广南比这个所在，找阮做伙去。因为我自细汉是住伫咧海边啊嘛，我就足有兴趣的，所以我就去甲南比这个所在。到这个所在的时阵呢，我想讲海边啊应该甲平湖差不多。我无想到遮个沙竟然是黑色的，大家拢去过平湖嘛？平湖的沙是白色的，对无？所以甲我想的无共款。佫有另外一件代志是，遮个店拢足早关的，差不多8点都无几点，都无开店。欧洲共款啦。对。阮到遐的时阵，佫无朋友，所以阮迄时阵就因为毋知影要伫遐要安怎生活，所以定定就会伫咧路边问讲，你要甲我做朋友无？那有这奇怪啦！对，想要找一寡朋友啦。佫有一年迄中秋节的时阵，但是，嘿，你既然安尼，你耍是黑色的，淡薄佫无朋友，毋是佫无所在好去，你哪无爱等去平湖啊？我嘛是有想过，他怎么待得住这么无聊？其实是到遐生活了后，拄着足侪在地阿公阿嬷，因就带阮去体验因的生活。体验了后，其实我有足侪第一摆拢是伫咧遐。阿公阿嬷带你去体验伊的生活，就是带你去看伊困中昼。无遐无聊，伊就带阮去海边啊钓沙钱。啥物？沙钱，对。沙钱？嘿，一种敢若海内底的钱嘛。沙钱，沙钱。对，嘿。嘛会教阮安怎杀鱼啊，虽然我是平湖人，毋过我敢若知影要安怎食鱼啊，毋过我毋知影要安怎处理鱼啊。嘛是遐因甲阮教的。食的方法敢有相共？差不多啦。应该是拢用嘴食。我平湖人是安尼。我唔知啊，我是你是特别的啊，对无？等于讲是去阿公阿嬷安尼，豆豆安尼甲你留落来。要甲伊留来做新妇就对了。袂使安尼讲啦。还是讲遐有你的爱人啊？即马无啦。即马无。面红红啊啦，哎呦，莫讲问题啦。你问的啦。我问的吼。好啦，啊无咱来听伊倒咱的故事啦，好不好？来欢迎阿芬老师。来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芬，今仔日咧要带大家来熟悉阮南边。大家咧会使来看这张地图。阮南边呢是咧屏东的中南部，伊的西边呢是东港，伊的东边呢有嘉东甲枋寮。这张图呢，大家应该看会出来，南边是一个海边仔的所在。伊边啊无哪，应该叫海边吧？海边啊，应该叫哪边？因为以前另外一边啊，另外一边啊，另外一边，无啦，因为以前来到遮的时阵有足侪树林所以来遮开垦的时阵就叫南边，安尼，嘿。南边这个所在呢，为日本时代开始就有养殖的历史啊，所以讲到南边呢，阮一定会讲到这养殖的产业。后一张大家呢来到南边一定会看到这足侪鱼温啊，对无？后面呢就是阮屏东上出名的大帽山。这鱼温啊，若讲到呢，就爱讲到阮的石斑。全台湾大家拢知影有生产石斑。石斑呢其实生产上济，就是伫咧阮的屏东。是像即只呢，阮伫咧南边有饲2种石斑，龙虎甲龙胆。龙虎差不多饲1年左右的是这个。大细就会使收成啊！毋过呢，这嘛有一寡人会家己囥去外海上网，是较较大只的，做成鱼排啊，就会使外销去美国。鱼排啊，嘿，鱼排啊，就是一片一片的，阮会使看后一张安尼。我知影迄美式卖场有做冷冻的。嘿，因为外国人较无介食。一个叫鱼排，伊嘛有鱼排，对，就是安尼。亲像龙胆呢，阮就爱饲差不多3年左右，伊的皮会较有迄足丰富的价值。大家拢足介食。
亲像查某囡仔就足介食，吼，啊，亲像这呢，因为饲足久嘛，就是对，就是种足高级的食材。一条鱼啊爱饲3年哦。系啊系啊，饲3年你敢知你食的量大石斑是饲3年3岁啊？迄几家都有感情啊，都有名啦，叫伊都会收管，所以爱袂去国外。啊，亲像这种石斑的胃头到尾拢会使食，伊的头甲骨头会使煮鱼汤，嘿，控汤。啊，亲像这鱼麻咧，就会使来吹。啊，佫有一种足特别的是鱼肚，大家敢有食过？石斑鱼肚。石斑的唔捌咧，拢沙白鱼肚。拢食沙白鱼肚，阮石斑鱼肚会使做冷盘。等下，你徛起来，即摆是毋是鱼肚好食？你徛起来是哦，即个有啊。我活动一下来，无啦，你的底摕起来，水。还有食物件拄仔讲的，鱼肚，对，来食看卖啊。哦，石斑的咧，热天食上适合。这是在地食法，嘿，在地食敢法。有看过呢？海山岛真正常常看到这呢。对。谢谢。你看这甲沙白鱼肚差偌济？对，谁都无共啊。沙白鱼肚安尼细安尼吼，哎呀，哇，够高的呢。讲呢，你看起来就像猪肚，哎，对。猪肚吼就高。我告诉你，袂歹吼。好食。这是够高够甜，够脆吼。热天的时阵食这，配米露。你哪会知你这个爱买咱真够米露。来啦，头家来了。咱先请吃欢喜。哎呦，海参搭就是爱配米露啊，食凉的。干花滚。花滚，你改花。花袂饿，你带我去。来哟，干杯，哇！干杯，上清凉。来，你继续。好，我就继续来介绍一下。吼，讲了石斑呢，一定爱介绍另外一种鱼啊，嘛是阮南美的特产。大家敢有听过一个二手三面这句话？敢有听过？因我二手三板甲。哦，因为这句话呢，伫咧全台湾有足侪无共款的讲法。因为二到三板甲。无共款。这句话伫咧台湾有足侪无共款的讲法，啊，毋过头一尾呢，拢是乌仔鱼。哦，乌仔鱼，所以会使知影讲，这乌仔鱼大家拢足介意食的。啊，所以我要来介绍这乌仔鱼。这乌仔鱼呢，有一个真特别的特色，就是讲你若来到哪边，伊少少饲伫咧路边的。啊，是安怎呢？因为这个乌仔鱼呢，伊会惊寒，啊惊陈雷公，伊足有着惊的。吼，所以呢，阮拢爱讲，伊亲像大小姐共款，爱好好甲伊照顾。所以要饲这乌仔。惊寒惊陈雷公吧，伊是惊去用雨伊吧。哦，足贵的呢。对。对无？日本料理店。乌啊吗？乌啊，对啊。是不是伊的肝拢是用这？对。一尾拢偌济？差不多800一定。你是去赚800？无吧，300哇！哦，你辛苦对吧？我是大小姐。对。压力。你连家咧去食早啊？哇，伊食可能较大只。安尼go to bed。对，所以拄则讲到鱼的肝对无？所以呢，伫咧南美共款，这乌仔鱼收成了后，大家嘛会用这传统的方式做成鱼的肝。啊，所以大家若来南美佚佗呢，阮嘛会使带大家呢来试试这鱼的肝，就是台鱼啊，安怎做成这鱼的肝？后日都会使看者。你家己淡仔台呀？系啊，阮嘛会使做，亲像这小朋友共款，这大人小朋友拢会使来体验。啊，做鱼的肝，啊真空包装，插进去厝的。你想要食的时阵就泡开。啊，要差不多偌久啊？你讲这做鱼的肝吗？系啊，差不多爱1点钟左右。哦，安尼会使做几百尾的无？会使啊，佫一抓落去甲远啊。我最好奇的，鱼的肝到底是安怎做？鱼的肝到底是安怎做？吼，我来介绍一下，就是你把这鱼篮啊，把这鱼篮刮掉之后呢，你把伊为这个背面切开，泡好开了后，你会使呢洗这盐加米酒，放差不多20分钟了后。吼，甲伊传统是爱过一暝啦，所以叫做鱼的肝。即摆阮的技术较好嘛，有冰箱，所以你甲伊有风味了后呢，就会使稍微风干，冰起来，
冷冻起来就会使啊，哦，差不多是安尼。风干你是讲晒日头？哦，莫晒日头，阮就吹风就会使。啊，迄毋是咧晒日头。伊是摕起来去上啦。所以袂使晒到日头就对。嘿嘿，袂使晒到日头较好。日头是不是变鱼干？嘿啊，变鱼干。啊，阮这风干就会使啊。啊，变鱼干来控汤啊。啊，对呢吼。嘛是袂歹，讲伊的干啦。你啉落，你哦，做到。啉啦。即摆主要是要介绍这伊的干啦。啊，亲像这伊的干呢，是伊的肉质较油，啊饲阁足少的，所以呢老大人也是细汉囡仔拢真适合食。嘿，好。啊，讲了这五仔鱼呢，就要为大家介绍另外一种鱼啊。这种鱼啊，大家有看过？有看没啊？这是啥物？沙白鱼。沙白鱼，唔对。这只鱼啊呢，较少人饲，所以是拿比真特别一种鱼啊。阮拢叫伊雪花辣，嘛会使呢叫做宝酒螺。吼，这宝酒螺呢，的原因呢是因为吼，你看伊身躯顶是毋是有一点一点乌乌的？两点。两点嘿，两点。这无一定啦，无一定。唔是，我想要解说，咱食迄鱼啊有无？有迄3点啊。2点。所以叫2点嘛。无啦，这较无一定啦。啊，因为伊身躯顶的有乌乌的这乌点，所以呢，亲像乌宝酒共款，所以呢，阮就叫伊宝酒螺。宝酒螺，所以是鲈鱼就对啊。伊敢若鲈鱼，啊，毋过伊是辣科，因为伊是雪花辣，哦，有淡薄仔无共款。辣科。所以是辣条鱼。嘛是你会使安尼讲啊？对。啊，名拢使红好安尼。啊，这种鱼啊有一个真特别的所在，伊吼后一张，吼伊煮久袂烂，所以呢，你想要用蒸的、用煎的，拢会使。所以你若是袂晓煮食，还是头一摆煮鱼啊，煮这种鱼啊，就适合。毋管你安怎煎、安怎煮，拢好食。哦，对。啊，这要去对尾啊？这要去倒位尾哦，嘿，你会使敲电话，你个小妹。你来哪边佚佗？吼，你就会使买一只鱼啊！对。好，啊，后一张哦，亲像这你若来哪边呢？阮会使带你去钓这只鱼啊！这只鱼啊，足使食的，所以若无钓过鱼啊嘛，无要紧。你这鱼竿丢下去，伊随就会使钓起来啊！哦，就使食是啥物意思？所以主角标题就请鱼啊！就使食。就使食是啥物？就腰塞吗？就是就爱食，就爱食，就爱食的，就使食，这是暑假就是，就使食，这是较口语的讲法，这是叫 local 的，就使食。啊，这种鱼啊呢，配一种物件煮做伙，就好食的。大家知影这是啥无？咸鸭蛋哦，对，足厉害的，毋对，这就是咸鸭卵。阮那边呢，毋若有鱼啊。阁有饲鸭，啊，这鸭呢专门是来洗鸭卵的。这鸭卵洗出来了后呢，在地人会甲伊做成咸鸭卵。咸鸭卵，啊，这咸鸭卵呢，阮今仔日呢，就用这咸鸭卵搭配雪花辣，做了一个金沙鱼柳，要来互大家一解就会使食到哪边的风味。金沙鱼柳。等，朋友来哦。你是阮的新的工作人员哦，袂歹呢。你好有生活曾小姐，你好。你看这粉哪样色的呢？嘿，你有偷食无？无哈。无阿袂。啊，你再留一挂你。啊，你几岁啊？21哦，少年。啊，你来找朋友啊？我来找朋友。你无啊？这是我的导览。嘿，伊有传好食的，来做伙食啦。来食，啊，你做伙食。你敢做对着，我做伙食。你个真正好。真配合呢。你莫甲人欺负啦！多谢。来哟，哎呦，金沙鱼柳。这水的，哇！足大地哦，看起来好食款呢。哇，你拢切到这大地着，就大地，哎呀！讲这尾叫什么？煞袂记得。雪花辣煲酒螺，辣条鱼，你看到？辣条鱼，煲酒螺。嘿，煲酒螺，嘿。这种鱼油脂真丰富，嘛有淡薄仔加质，食看卖啊。煮久袂烂。嘿，煮久袂烂，所以你会使煮足久的。是毋是口感足 Q？
伊迄皮夹袂断呢。嘿，伊迄皮一 Q 啊，嘿嘿嘿但是伊的肉是嫩，对。啊，搁有一个搞动。啊，是安怎伊遮尔扎实啊？是安怎啊？是安怎伊遐尔扎实？这是这只鱼的特性。这只鱼的特性，因为伊内底有真侪油脂。哦，啊，这只鱼哦，佫有一个特色，恁看，伊拄则看迄图嘛，伊的头就细，对，所以伊的肉就济。哇，安尼嘛真可怜呢。安尼可能。啊，所以头细细啊，啊，身躯遮大个，啊，大家看拢想要食啊。就是为着大家贡献家己。哇，歹势啊，对哦，爱心怀感恩的食感恩。食物件真爱感恩。对。赞。鸭卵的口味安怎？你这鸭卵配这个鱼皮吼，新加坡有一个迄个四手啊，足出名，就是鸭卵配鱼皮，爱甲做成饼呢。足煞脆。足煞脆的，这真正足煞脆的。鸭卵倒了足麻。所以咸鸭卵真适合配阮的鱼啊。赞。好，啊，拄则拢介绍安怎酸拿比。啊，你等，你规集拢要安尼摕咧嘛？对啊，因为。就胖，唔讲摕咧。我啦，因为我感觉你可能爱续一地，啊，无你摕咧得啊。我你叫阮食了，你会再食点吗？袂，你食就好。啊，毋过伊看就想要食，因为足香呢。啊，无耗子帮你食。好。大家看电视拢看伊无咧食，足艰苦。足赞啊！足赞呢。是啊，无你个胖咧啊！都虾啦，继续。好，甲大家介绍安怎食拿边，大家会使看这张相片。好水耶！水吼，这呢，这张相片呢是喺日头落山的时阵呢，我们带大家来食这夕阳海鲜晚宴。大家看知影这夕阳海鲜晚宴伫咧倒位？澳洲。啊，搁有咧？领导。我来看后一张相片。这个就是一间老的柑仔店，旧的柑仔店。阮伫咧这旧的柑仔店咧，厝尾顶咧，阮家己整理者，画这个图。这个图呢，其实呢，就是阮希望大家一边食饭的时阵，会使一边了解阮在地的产业，亲像拄则阮讲的龙胆、龙虎啊、咸仔卵，甚至是边仔的旗鱼、乌暗肠，阮拢画伫这个顶悬。对，你搁讲一摆，你一只甲我然后一只甲你讲好，来。龙胆伫遮有无？龙胆，哦，迄只龙胆，龙胆啊，龙虎啊，较细只嘛吼，龙胆较大只，龙虎较细只，安尼，嘿，啊，搁有遮有一只鸭对无？搁有迄个鸭卵伫咧遮。哦，鸭卵三粒，有三粒鸭卵，对。搁有乌暗肠，嘿，乌暗肠伫遮，嘿，啊，旗鱼伫咧遮。什么鱼？旗鱼哦，对，旗鱼，嘿，对。啊，你遐敢有尾鱼？尾鱼哦，有，啥嘛有尾鱼、旗鱼拢有，所以你若来到哪边佚佗的时阵呢，来到这厝尾顶，阮就会准备这个食材，互你食。啊，来看一下要安怎食的。吼，伫咧厝尾顶，这就是来大家来食饭的这画面。吼，啊，你就会使伫咧遮看日头落山，啊，吹海风，啊，甲你的朋友轻轻松松的讲一个故事，啊，留下一个真美好的记忆。真的，而且你这若热人去有无？有够热的。你电动咧？啊，日头起来咧。啊，但是有风吹啦，袂遮热。有海风，而且阮有规定，日头落山的前15分钟才会使开始食，所以袂伤热。啊，无会出代志。对，物件毋免煮着食啊，安尼。吼，这是阮的菜色，吼，所以呢，拄则有讲到的，我鱼的鱼的干。伫遮会使食着，啊，你嘛会使食着阮龙胆炒三杯，啊，这是沙心卵用皮蛋加咸仔卵做的，啊嘛有阮的在地饲的白虾啊。你讲啥物用皮蛋做？嘿，这沙心卵有皮蛋、咸仔卵。皮蛋。嘿。皮蛋，皮蛋，皮蛋嘛。皮蛋吧。皮蛋，对。你那皮蛋怎么的？对，啊，做成的这三色蛋，对，嘿，啊，所以呢，就会使来遮食好，哦，啊，搁耍好，就会使来阮那边，啊，即马大家呢，你是安那？你安那？兄弟，你好吗？我讲唔着啥，你是不是？泡大啉酒。啉酒。安那烧酒醉。安那？闻到够好笑。
讲你也不会做好吃，我是好食。这样子大家会记忆深刻啦。好，大家拢食饱。啊未呢？未食饱，不过无法度，阮都干那全家尔。购物村，购物村啊，购物村，大家会使拿食，不过既然食了，阮就爱动一下脑筋啊。哦，嘿嘿嘿。食了就别动脑筋，食饱爱困。袂使，振作一下。安尼阮有头一个问题要问大家。有一个工具伫咧哪边？大家伫咧细汉的时阵拢真介意摕这个工具去海边啊佚佗的。嘿嘿。来，一人一支，来又一个。哦，我知啦，你知啥？你知啥？我先莫讲，先讲好。你都唔知啊？这你又爱用什么？嘿，这边安怎用？嘿，这边安怎用？放风吹。对，跟我想同款。放风吹。对安尼。我互你一个线索，伊这是会使等去甲海边啊有关系。去海边啊放风吹。这钓鱼啊，应该是会当掠什么货？这敢是甲迄个等兄弟，你上介意的啥？这可能是看冷算啦。去海边吹你的安那大海边男孩。想接到钓鱼啊吧？对啊，你又是钓鱼啊，兄弟。完真呢？螃蟹。你要哪钓螃蟹？毋是。你会家己加吗？无啦，这边啦，家己走过来，内面摕食的。有一个名叫高高迪。对，伊叫做高高迪。你讲你甲迄个唱的。你客咧内底。哼。螃蟹家己入来。哼。毋过螃蟹这里入袂去，袂使入去啊。你甲救回来，伊就迄个走出去啊。无你讲嘛。我拄则来讲放风吹啊。放风吹。系啊。我来。和咱的超级智慧互动装置来感应，这高迪到底是要高啥货？好，咱来看，真正是咧钓毛蟹呢。对，其实呢，这就是阮钓山鸡的工具。不过大家是安怎看袂出来呢？大家会使看一下后一张相片者。拄则呢，其实阮钓山鸡上主要是钓这种，伊身躯顶是毋是有刺？拄则呢，其实这伫竿边遐有一个网仔，这网仔呢，这山鸡闻到香味了，闻到这鱼仔的味会挖过去，伊的这刺就会勾到这个网仔，伊就走袂去啊，所以呢，就叫做高高甜。就是这。嘿，你就甲线透开，等你去海内底。等差不多10到15分钟的时阵，你会使把线溜起来，溜起来就会使看这网仔顶是毋是有钓？嘿。伫咧等的时阵，就会使去挖坑，这坑内底呢嘛有这沙尾啊。沙尾啊？嘿，沙尾啊。沙尾啊嘛是一种。就角眼沙蟹。就像那个。海绵宝宝里面的那个蟹老板，嘿，就是沙尾啊！哇塞，是咧。所以你这个沙田钓了，你会来烘来食嘛？是安那？以早的时阵呢，长辈老大人长辈的时阵会食啦，加菜。不过即马无钓起来，阮就观察一下，了解伊，就放转去啊。先保护嘛。所以你一开始到哪边的时阵，就是遐个是大人，遐个长辈带你去钓沙田，就是用这。嘿，用这。暗时的时阵就会使去钓这沙鸡。钓沙鸡。嘿，暗时的时阵就会走出来，就摕网仔去家己钓就会使啊，唔免钓。高追。好，还有第二个问题，大家敢有食过鳕鱼香丝？有呢。不过呢，鳕鱼香丝内底无一定有鳕鱼，大家知影无？你这个太阳片应该是同款的，应该是同款的道理。嘿，差不多。对，无一定有鳕鱼。无一定有鳕鱼。无那叫鳕鱼香丝。嘿，因为有时阵有鳕鱼，有时阵无鳕鱼。无鳕鱼的时阵，内底是放啥物鱼啊？大家又看卖啊。哇！啥物鱼啊？石斑。无新贵都钓。购物嘞。我啊。这嘛是足贵的，新贵足贵呢。伊会较贵啊。我有提示。伊的名甲这可能有关系。这只是狮还是狗？这是狗啊，拉布拉多。这是狗啊。狗仔鱼。高鱼是不是鱼啊？高鱼
高不烧，是不是高不烧？高不烧鱼。高母啥物？高母鱼，狗母鱼，高母这个。台语要安怎讲？高母鱼你有听过吗？你有食过吗？高不烧鱼。高母鱼。我搞确定呢，到底鳕鱼香丝内底无鳕鱼的时阵是啥物款的鱼？你讲就是高母鱼。高母鱼。啊，高母鱼呢，其实因为阮咧掠鱼仔的时阵，可能拢会掠到这种鱼仔。啊，毋过这种鱼仔呢，伊的饲足济，但是大家若是有食过，啊饲足济，大家都无介意食，所以阮就会使家己拍成鱼浆，啊，甲鱼浆搁做成这鳕鱼香丝，就会使提升这只鱼仔的价值。鳕鱼香丝哦，今仔有讲到，拢有通食呢。拢有通食，看你真欢喜。鳕鱼香丝，谢谢。我甲大家讲一下，恁这鳕鱼香丝吼，你即摆我甲你讲，恁厝拢有气炸锅有无？你要当啊，迄油啊，喷者，啊，甲气炸差不多3分钟，哦，最好食，会变脆。啊，就爱配秘鲁啊，你知？对，亲像来到阮那边就有一间工厂，会使互大家体验做这鳕鱼香丝。啊，现烤出来的小小的鳕鱼香丝，甲这冷冷的加起来，佫无共款。哦，会使体验，会使体验。哇，赞！好，我今仔的介绍就差不多到这，欢迎大家做伙来拿比一口。对，多谢阿芬，谢谢。去互关去7年啊，即摆变在地。但是吼，我感觉伊在地是罔在地，但是在地一半尔。为什么？谁安尼讲？哦喏，因为讲真，那边伊是一个水果的故乡。对，你头拄有莲讲。雾对无？什么莲雾？什么品种的莲雾？啥物拢有吧？乌珍珠对，乌珍珠的故乡。伊连一字都拢无讲，敢若讲鱼，安尼淡薄仔绕开。你莫安尼讲，你拄啊食足济物件，你爱有礼貌。你讲话是咧？歹势，但是讲真的，我上爱食水果就是乌珍珠啊。因为自细汉，阮阿嬷住咧梅山啦。对，梅山种真足济莲雾，因为我嘛住伫遐附近啦，阮兜嘛有种。你搁住咧啊？你家己啦？对啊，你家己倒位？阮家己厝内底都有啊。啊，唔足强哦。真正的大小姐。真的，恁兜家己就对，种莲雾我嘛爱食莲雾。啊，老师，关于莲雾的代志要安怎解说？嘿，因为吼，这莲雾是我的专业啦，所以呢，我有请我一个好朋友，伊真够种莲雾，啊，伊阁足介意甲大家介绍莲雾的故事，所以我想讲，对，我想讲这问题呢，可能交互伊。安尼水，爱甲请出来，爱请你的岛南好朋友，伊的名叫，大家使叫伊小兰。小兰，哎呦，小兰，啊，大家请你。哎呦，啊，激动哦，传好了，爱较细腻哦。小兰，你这是咧变啥物吧？小兰太，我等下甲恁讲，你咧甲我烘莲雾呢啊？不是，你确定是莲雾吗？要食熟的莲雾就对啊。不是莲雾，爱先开的时阵，咱爱尊敬，爱尊敬，爱尊敬安尼吼，爱尊敬，因为老师呢用一点花钟来用这1点半钟来烘莲雾，来烘莲雾吗？哦，2点钟，2点钟，来哦，来开箱啊，开箱仪式要来3、2、1，哇，烘莲雾，会使安尼变哦？你哎，高芳诶，这烘鸡呢？对啊，莲雾鸡，莲雾鸡，莲雾鸡，这只鸡食莲雾大汉呢？不是，唔是，哎，这只鸡叫乌珍珠。感情啊！甲莲雾有关系对。莲雾有关系。安尼我知，我伫厝拢会变东变西。啊，就是迄巴肚内底有莲雾。有莲雾对啊，我伫厝诶。啊，个莲雾拢无够食啊！迄是蒜头。无，我有煎过迄奶鸡，啊，搁有龙眼，搁有甘蔗鸡啊。哦，哎，对呢。你的莲雾是伫伊巴肚内底。伊迄顶下骹迄个是那个呢酒瓶呢？
哎对呢，是米酒对，插一个酒干啊！酒干那内底有物件吗？你一招是对一招啊！小兰老师我看过人安尼用呢。我慢慢来甲恁解说。哦，制作人讲哦，伊今仔7早8早就来，是啊，专工咧舞这只。伊比我搁较早来，较早来。是啊，差不多6点就来。6点就来舞这只。是啊，服务够用心的。啊，就讲哦，叫伊行。我咧滴油，哎，蒜头，蒜头鸡。蒜头鸡，但是这是烧酒吗？对啊，烧酒干啊。哎，你上来的。重点就是这个干啊，只是要支撑这只鸡啊。莫互淹到安尼。其实讲话无啥物特殊性啦。但是重点咱先来食这只鸡啊。我甲你讲，这只鸡啊，安尼好。啊，你摊在伫遮烘鸡是去倒位烘啊？这毋是袂使用火吗？系啊，阮在那边内底无。你几晓早我就伫甲，我伫外口，嘿。你伫外口烘鸡？门口。今摆38度，你伫门口烘鸡，你嘛真够辛苦啊嘛！为着多人珍惜。农民哦，咱做是农民诶，阮拢是食太阳轮的啦。哦，对啊，哎，这真正好朋友呢。对啊，对啊。哎，准备好啊。啊，好朋友还是男朋友？无啦，好朋友啦，我就是种互相吹嘛。我是讲来，最好来这下再来拍日头。绝对，来，好，来。谢谢。来，这母亲来抱哇，油亮亮。啊，这个一个给你。哇哦，烘2点钟咧，拍日你头。看这个皮，水到。烘到安尼薄薄啊，是。哦，这胖诶。食，等你啦，你中辈啥物我中辈？你38岁，我搁中辈。紧食，这够水的。你平常时就是咧卖这吼。平常时无啊，我当然毋是卖这，我是咧种染雾啊。我种染雾。哎。啊，染雾咧，对啊，染雾咧。你食这个鸡啊，有感觉啥物特殊无？甲恁家口咧食汤仔鸡有啥物无共款无？啊，是毋是巴肚内底？你看巴肚内底有染雾吗？伊的芳开无共。来，我甲恁讲，重点伫遮。红光香啊！是啥？这啥？中药材。染雾叶啊。所以你是读染雾的叶啊，伫咧鸡腹内底。对。啊，落去烘啊。嘿，来不来我？有一个足特殊的味呢。染雾叶。你敢有闻过这个？哦，就是这。就是这。哦，染雾。你较奇怪，染雾食起来清甜，啊，伊较叶啊是这味啊。恁闻。但是伊是有蓝蒜头啦，我感觉应该是蒜头。烘过无共呢味，所以无掺蒜头。因为伊啊，有你鼻遮就有啊，你鼻遮。吼，这边佫一个无共款。因为你拄食迄蒜头较济。但是这无，对啊，我青的你鼻。咱染雾的时阵无。伊爱家己安尼。我感觉你鼻这色的。好，较会遮香啊。这个味，伊爱烘过，迄味才会出来。你有法度形容一下，这个味是啥物味哈？敢若食出，这敢会使食？我食看卖。你剥者。这种无除叶啊啦，叶啊，柠檬。为着要烘这鸡啊，这叶啊是无咧除叶啊。一点啊。你剥者。剥者。我食。你无啦，咱个观众朋友讲，这染雾汤鸡吼，到底伊这个气味是啥物啊？你食较多啊？较大嘴。这有一个不温暖，敢唔讲？那伊的叶啊比伊的果子叶啊，较香。伊的叶啊，足涩的。够涩的。我讲，其实吼，这叶啊只是要增加伊的鸡啊气味尔，对嘿。重点吼，咱是希望大家人熟悉我那边这个染雾的产业，然后会当来到那边佚佗，会当来迄个染雾园内底现挽水果，但是咱大家去果园，就是足简单的挽水果尔嘛，所以阮就想出来足侪物件，大家耍。这种物件是源自于伫个我细汉的时阵，以前咱台湾无
农业的时候无空气污染法，对，所以咱加落来树叶啊，拢是甲烧掉，安尼园仔就清气啊嘛，对。但是自从有空气污染法了，咱袂使啊嘛。但是阮细汉做囡仔时候，咧斗做事的时阵，咧烧遐树叶的时候，拄好伫有去学着烘汤仔鸡。我就记得我伫咧头个高级军训课上学着汤仔鸡。逐摆做工课的时候，我就去甲变一只鸡仔来用。但是迄个时候，人咧做工课，你敢捌烘鸡吧？是安尼吗？我顾即只鸡仔用好，互大家厝的人做伙食。但是咱迄个时阵，当然咱是想中足简单，做完就有只物件通，只鸡仔通食。自从俺转来开始吼，做即个迄种产业的时阵。即种袂当这样，但是咱为着要推广即个产业，吼，要互人大家介绍那边的染污来办一寡活动，所以我就去甲配云，吼，我就想着讲，我细汉时捌用过汤仔鸡，那我们就开始从这边去改造，咱来焖水果，你可以当家己亲手制作一只鸡啊，互你知影讲，即个染污的故事，就是安尼来的。就这副产品，莲雾粽，真正是莲雾条啊粽，莲雾条啊粽，对，还有食看卖，一口粽啦，这叫一口粽。来，大家拿套来。因为包粽子有月桂叶啊，这是莲雾条，其实就这会使利用的。这个无迄个味啊，这是啥个 idea？用吹个无共款，这啥个 idea？这当然嘛是我无意中想出来啦。厉害厉害，厉害！伊嘛足够避旁的。哎呀，咱要哪互人？搁较熟悉即个染污，大家拢知影食染污尔，但是其实叶仔会当利用啊，甚至伊个嫩叶，吼，人某人在利用讲来甲泡做对，泡做地叶来泡茶，对，清芳，是不是有甲人牙口叶仔无啥感觉的？敢袂讲即个？莲雾叶去包的这个粽，伊有一个水果的甜味。敢是因为安尼？是安尼嘛？我若感觉有迄个，你知影即个是莲雾叶啊嘛？对无？啊，你到场啊，伫遐咧看这个莲雾的时候，来参与的时阵，你得你食的时候，你嘛会感觉讲，这是甲这个水果有关系。对，好食呢。好食，我感觉这个清芳。会味我介意，重点是要这个气味啦，啊无其实内底料吼，咱要安怎用拢会使啦。啊，就讲阮细汉吼，你会记咱梅山家境，咱的莲雾是啥物季节？我顶礼拜拄食，拄收成。哦，拄啊收成。所以今日嘛有通食莲雾吗？无，因为中部，咱台湾中部的莲雾大部分拢较。夏天呢？伊海拔较悬，所以这个夏天伊适合栽植。但是阮屏东南部的莲雾，就这个时候开始来做修正。啊，甲寒人才有通修。到冬天，然后年底是没有，正开始来修正。对，修正整理树丛，到会当采收，就将近大概半年，拖到年底。所以我有一届甲一个屏东的朋友，淡仔咧坐，我讲莲雾是热人的。做有啦，伊讲无啦，莲雾是寒人的。是寒天。寒人是咱农民的智慧去改造的。改造的，所以屏东伊是爱甲寒人的是寒天的时阵。莲雾。真正莲雾是热天的水果啦，咱食是热天的，因遐是寒天的。我拢会记，就是阮若转去的时阵，我若有去屏东，阮就会塞车，啊去规拿安尼买迄个莲雾，啊买了个甲伊装起来，啊送互人，啊，规个都送等于，够欢喜的。今仔日有鸡，啊，搁有这肉粽好食。啊，搁有金沙鱼柳，搁鱼柳，搁有鱼肚，今仔日有食爸爸。今仔日刚来食爸爸，足赞的，足赞的。搁有秘鲁呢。啊，搁有鱼啊！这甲你加菜，这甲你加菜。全相思啦，拢有啦。你加菜，啊，你这人工这嘛会使有无？迄米甲摊入去啊。这个主动款，这阮等下研发。我感觉这个煮过的叶仔，敢若佫会使料理一项物件，因为伊的香气有够好诶。香气就好诶。
无你看可以使起来炒物件，我嘛唔知。好子哥，咱今仔日满满一道，满满一道有诚意对吧？所以咱的气生小队，你感觉今仔日咱这个杜兰城市伊的内容？我看伊迄个汤啊有要好啊无？我甲你讲，若真正想要去哪边佚佗吼，你啊内容你改，咱就甲鱼仔提起来，咱改做个收水来哪边，好不好？到底有想要去哪边佚佗无？1、2、3。做回来去，做回来去，做回来去啦！做回来去，加好聊天。